我不是说上班时间不要来找我吗？什么意思啊？这不是我的口红，我也没有给小云这个。我也没有。你那天说要采访保利的人，你是不是让谁进来家里？你到底想说什么？ 你说你不喜欢我化妆，我几乎没有化妆品，那这是谁的？金若曦，女儿走之后，我妹比你好过，我也很痛苦。我知道你很难过、很自责，但是请你不要拿我开刀。我只是想要搞清楚。 那天在家里面有发生什么事情是我不知道的吗？请拿着，我不想看到。 秦若曦，你在跟踪我，会不会太闲了？等妆发好一点，我们再来谈。要谈什么？后面的事，房子也得找到买家才能。我就是想要知道谁给小云这个口红，为什么口红会出现在我们家？你够了没有？我不知道什么口红的事情，说不定口红是你的，你自己忘记了。